那我们就开始啊。第一个呢，我们提出来的就是从历史上来看，教育的重点早期是偏重在儿童或青少年。从历史来看呢，儿童青少年的教育发展的最早。如果从历史来看的话，这个在中世纪时代就开始了。如果从教育来说，人类最早的教育，事实上是一种很不正式的、没有组织的。在原始社会的时候，有没有教育？一定有教育，有学习。人为什么能够活到现在，而且成为地球上的万物之灵？其他的动物都被我们控制住，都是人来控制。为什么？人家常常说，人因为头脑很好，人的双手非常的灵巧，可以做很多事，啊，那实际上这都是理由啦。但最重要是头脑干得好，最重要的是人会学习，人能够把过去人的经验、知识传承下来，成为我们知识一直累积，就能解决很多的问题，就能控制了世界上的万事万物，人才成为万物之灵。那早期在原始社会时代，有没有洪水？有。有没有干旱？有。有没有猛兽？有。人就要去生活中去了解什么样干旱要怎么防，要怎么避，洪水来了要怎么做，遇到野生动物都比人更有孔武有力啊。那你遇到野生动物怎么办？如果人都被它吃掉了，今天还有人在吗？都有一些要怎么样预防它的一些措施出来了。像我们过去常常讲说，遇到熊来了，大熊你拼不过它，力气太大，所以遇到熊来了，我们要怎么做？装死哦。过去也都教人家要装死，现在证实这个是错的啊！你绝对不要装死了哈！现在这样讲法是错的。据说你装死，大熊来一闻说这死了，它不吃了就走开了，这样你就可以保住生命啊！当然现在是证实错，但是可以了解说，我们的古人他们累积了很多的知识。肚子痛，神农去尝百草，很多的草，去尝，某一种吃下去肚子就不痛了，你发生什么事，你去尝百草就知道什么意思。这个都是累积下来的知识。那我们累积了这么多的知识以后，应付大自然的恶劣天气，应付毒蛇猛兽，都没有问题了。好，所以人克服了万物，自然这样子，知识一直累积，一直发展，一直累积，一直发展。知识累积发展是什么？就是学习。我们能够靠学习这个方式，只有人可以把古代的人的累积。你看其他的动物，谁能够把他祖先的知识累积下来？也没有文字，也没有语言，所以永远被人控制了，没有办法。只有人有这样子，我们又发明了文字，发明了语言，可以把上一代的记录下来，可以把上一代的知识传承下来，人才成为万物之灵。所以早期的人类当然就有学习，没有学习没有今天的人类。那这个学习呢，最早你看看，从我们中国来看，孔子在教人家最早了。孔子教人家也没有什么，就是我一个一个教你一个嘛，是没有组织的嘛。后来发展说，一个教一个，这个古代的人教人都是一个这样，孔子、孟子、老子、朱子，这些都是一个对一个去学来的啦。哪里有班级？后来呢，我们才发展了一种班级来教，组织一个小组来教。那个时候叫私塾。这个私塾在中国历史是几千年的，但私塾就是把它由一个人变好几个人，这样来节省时间，这样教。好，大的呢找进去呢可以教的比较小，但后来呢，私塾规模再大，
就变成书院。明清、宋代都有书院了，什么白鹿洞书院，什么很多书院出来，还是一个老师为主，但是呢，就规模比较大而已。中国的这个教育制度发展到这里就没有继续发展下去。今天的学校教育制度是国外传来的，他们早期也是斯科拉底、柏拉图也是一个教育的。后来呢，他们也发展小组一体教，一样的。小组一体教以后，他又继续发展。这个小组里面呢，按照年龄来分班。我们的私塾有没有按年龄分班？没有啊，各种大大小小都在同一个老师在教，没有发展出来。他们按照年龄来分级，而6岁的一班、7岁一班、8岁一班、9岁一班，就按照年龄分班。分班以后就建立这样的体制出来。既然是分班，那六岁的这一班要教什么，7岁教什么，就发展教材、发展课程既然要教学的效果要更好，所以呢，就把这个相关的措施都纳进去，这个学校的制度就出来了。所以学校制度是按年龄分班，年龄来分班，他就把学校制度分成小学啦，大一点叫中学啦、高中啦、大学这样子，这个就是学校教育制度。这个学校教育制度是西方的，西方它有去变成小组教学以后，又继续发展按年龄分班，这样子来形成小组分析。我们中国到书院就结束了，所以没有学校教育制度。今天谈学西方的回来，所以才有学校教育。那如果谈学校教育制度的话，最早发展的都是小儿童、青少年的，这个在中世纪的时候按年龄分级就出来了，所以。学校教育呢，从中世纪开始，一直到现在还有500年的历史。老师要怎么训练啊？课程啊、教材啦、教法啦，学校要哪些设备、设施什么各方面都发展的非常的完善。所以学校教育呢，事实上这一个系统成为教育的系统的一支骨干。从儿童开始教到哪里？教到青年期的前期，就是大概大学那个阶段就毕业了，就结束了。所以早期的教育重点是在儿童和青少年，这是早期。那青年前期之后，你从学校教育毕业以后，过去是不要读书的。过去人要去读书的时候，人的一生他是怎么样规划的？人的一生呢，他是做这样的规划。我们人的一生过去人对一生是怎么规划？我们人的一生里面有3件事情很重要，必然要做。第一个事情叫做教育或学习。一生里面你一定要去学东西，没有学东西你不懂你怎么生活下去？你这一生还很长。第2件事情，你一生里面一定要做工作，你不工作怎么赚取生活所需？所以工作很重要。第3个就是休闲，光工作没有休闲，休闲必然的，每天都要休闲。所以休闲在工作、在学习之中都要，没有休闲就会过劳死，健康就会受到影响。所以人一定有3件事情都很重要，学教育。工作、休闲，这3件事情很重要。那我们过去，我们怎么样来安排这3件事？刚好我们都把这3件事情呢排在人生的3个阶段。假定这个是一生，这是一生，这个叫人的早期，在早年的阶段就要安排是教育或学习。人的中间这个阶段，你生命的中间这个阶段。安排去做工作，到晚年这个阶段，就是安排休息，就把3件重要的事情分别排在人生的3个阶段，这样子的生命计划形态，行之于几千年，这个叫做直线式。
直线式的生命计划。你看，一条线一样来安排一个人的一生，把一生里面有3件重要的事情，分别安排在早期、中期、晚期，就这样一生就结束了。这样子，这样安排，已经在人类的社会有1000多年的历史。这1000多年人都按照这样子来做，所以教育放在哪里？放在早期。教育的重点，就边做干好的出身。中年工作的时候就不用就一直工作了，就没有再接受教育了。晚年叫做含饴弄孙了。到晚年的阶段呢，每天吃糖果都吃指环，饴就是糖果的意思，所以就这样，这是休闲的安排。好，都没有。中年以后，到了中期到晚期都不要接受教育。过去的社会呢变迁很慢，知识增长没有那么快，所以呢这样安排还可以。现在呢知识社会变迁非常的快，每天都有很多新的东西新的概念、新的方法、新的技巧出来。这些新的东西来说呢，它就是充斥在我们的生活。所以你如果有一阵子几天不看电视，不看报纸，不进入电脑网络里面，社会上发生了什么事情，出现了一个新名词，出现了一些新概念，你完全不懂。你出来社会跟人家对话，你都嘛，人公司来你都听无啦。这个你不信，你试试看，你1个礼拜都不懂，跟社会是隔绝、脱离的。现在社会就是这样子的，所以现在来讲，教育不能够只存在早期来做，中期、晚期就不做。事实上，很多中年我们主要是工作，中年时期工作上的知识，早期可以给你吗？没有办法。早期现在只能教最基本的东西。工作上的知识是工作的时候透过很多种的管道，受训请教别人观察别人怎么做啦，或者长官教你很多的方式去得到工作上的知识。学校教育没有办法这样。就现在社会来说，一个大学毕业生有办法马上上职场去工作吗？很多大学生说找不到工作，但是我们的职场要找人，却说我找不到适当的人，这叫做教学跟产业中间用人有很大的落差。所以工作上你需要去学，绝对需要学。到晚年的时候，过去说只要含饴弄孙就好，其他都不要做。现在真的只有这样吗？你老了以后，现在老跟以前的老不一样。以前的人活多久？以前的人大概都活50、60，70叫什么？古来稀，能活到70，自古以来很少现在如果你活70走了，下回不能原谅。为什么你没有？因为你夭死。跟常常会讲是夭死。你对不起国家、社会、民族。为什么对不起？因为你70岁走以后，我们现在女性的平均寿命是83.6，男性是76.46，平均是79.86。你70走了以后，人家80几，平均80几，你会不会拉低我们台湾的平均寿命？而且你多少年呢？10万年呢？你不是国家社会的罪人吗？当然是啊。你比方说，我70啊，古来稀啊，人这迄是较早的代志，希望完全无同款。现在观念不一样了。所以现在的人大概都活到90、100，
所以现在日本人喊出一个口号，台湾也是一样，叫做人生90，人生100。我们的一生要以活90年、100年来做规划，不要常常想人生70古来稀，甲社会拢完全脱节了。所以人生90，人生100，永远要记在脑中。你会活90多岁，你会活100岁以上。到50岁，瞪眼几乎零哦，很少的。而且你若50岁，真正等于哦，真的对不起国家社会民主，大家都给你免要死。这么早，夭寿就是早死的意思啦。谈话夭寿是这个意思，这太不应该了，怎么这么早走？你讲爱特别早到发到，就是这样。你平常没有注意身体的保养，大家都话你变到90几岁、100岁，你50岁就等于超到了。所以现在不一样。所以现在这个时代，前无古人啊，前面的古人没有人活这么久啊。我们现在这一批高龄者正是第一代，不在我的高者完全罢，这是第一。你想想，平均83点多的话，是不是很多人活到90几、100？好，也有很多人，为了急躁、为躁、为为，尤其那个草莓族啊，那个水蜜桃族啊，什么叫草莓族、水蜜桃族？就外表光鲜亮丽。但是遇到任何事情都不会处理，所以一弹就破。水蜜桃、草莓一弹就不破掉了，所以你只看到的不被挑出来，你只看到的光被它掉出来，你只看到光被烧炭。有没有这一种草莓族、水蜜桃族？你无法度。大家人10几岁、20多岁就咧死啊！是不是要到100多人来拉回来？我们啊。台湾到平均83点几啦，所以你可以想象有没有很多人活到90以上？当然有啊，不然就拉不到83点几的，绝对拉不到。所以你是没有注意嘛？如果你今天晚上要睡觉的时候，辗转反侧还不能暂时睡不着，你就想一下。平常你没有去想，你就想一下，你们家的左邻右舍，你们家的亲戚好朋友，你想一想，你会发现好多人都90多岁了，都还活着哎。他平常没去注意，你只是注意看，90多的很多了，绝对不要像以前的概念。所以你只要看报纸一登，某某人走了，你看下面的响铃几乎都是90。都在报纸上，你稍微注意一下，时代不一样，完全不同。所以人生现在活到90，人生100，这种还这么长，老人这个时间这么长，到底要做什么事？中间要怎么过？同时，如果你了解到自己要活90、100的话，对你的整个生涯的规划会有很大的影响。我简单的讲，你要活90、100，你的身体器官功能一定要好好保护，好好的保护，要过健康积极的生活。万一你这个眼睛50、60就把它用坏了，后面还有20、30年，你想想日子还有那么长过，就没有眼睛看不到了，你怎么办？你的耳朵没有好好保护。50、60岁、30、40岁就把它用坏了，耳朵听不到，后面日子怎么过？你的脚，要走90多年，走100多年了，你50、60岁就把它用坏了，后面怎么办？所以你想想，你的身体每一个器官功能都要跟你用到100年、90年，能够好好保护，这对你的生涯没有影响，绝对没有影响。所以它很重要啊，我们去了解这个东西非常的重要。好，所以
到老这个阶段，以前都只要吃糖果，都是生着玩就好，现在还有这么长。第一个，光如何养生保健你就不会，你没有学过的东西你就不会，你有学过的你才会来。人不是因老而懂的知识，人的所有知识都是学来的，人的所有知识都是从我来的，不会没有去学。说我老了，我现在几岁了，哪里都不懂。没有老就懂得知识的。所以老人是如果不学的话，没有什么东西可卖，没有可以倚老卖老的地方。常常有一些人就会讲，我喝过的酒比你喝的水还要多，对不对？我吃过的盐巴比你吃过的米饭还要多，我走过的桥比你什么走的路还要多，都是这样来教训人家。如果你没有学，你的学问不能，知识不能与时俱进，你有什么可卖的？我常常讲说，最后是卖两种，一个卖酒桶，一个卖饭桶。就饭吃的比人家多，酒喝的比人家多而已，你能够来什么？因为你学问没有跟着年龄长进嘛。你只是说我连饭吃的比你多，饭吃的比你多有什么了不起？你学问比我长，比我好，那没话说。结果你说我喝的酒比你多，那你喝酒比我多有什么好炫耀的地方啊？所以老的阶段不会因老懂的知识，所有知识都是学来的，没有学就不会。人家如果有学胜过你，所以老给我这个老要学的地方。人生的每一个阶段都有这个阶段要学的东西，早年要学的东西，现在可能是很基础的。这个地方也要继续学，工作上的知识都是由工作时候来学的，生活上的知识这一段要生活，这个生活上的知识也是要由这一段来学。生活上的知识，好，那一段中间那一段，生活上中间这一段你会是什么？生活上你会结婚吗？你会生小孩吗？是不是？好。就是生活上，家庭生活，你怎么样结婚？你怎么样跟配偶相处？你会吗？你不学也不会。所以现在离婚很多，都没有学怎么样过婚姻生活，都不知道。好，跟结婚跟没结婚以前的生活模式完全一样，那铁定要离婚。好，孩子生下来了，怎么样教养子女？你没有学，你会吗？有些人都说了，我第一个孩子照书养，第二个孩子照什么养？就照猪养。他的小孩真可怜，是不是？所以教养子女，学校教育早年也不会教你这个也不会教你怎么样跟配偶相处啊。你还是要怎么样？你还是要在这一个阶段来学，学校教育没有教你，所以这个生活上的知识要这个阶段来教你。那后段呢？比如说怎么样健康保健老人这个关系，也一定要学啊，不学怎么会？不学绝对不会。好，到老人阶段，现在跟配偶要相处多少？还有几十年。老时候跟配偶的相处，跟中年跟配偶的相处，年轻时候的配偶相处一样不一样？不一样。古人就已经讲了，少年夫妻，老来是什么？伴侣的相处跟夫妻关系的相处不同你还用以前的方式来，老了完全没有变动，铁定不合。研究下来，老年期1/3不合，不合会冲突。冲突就会吵架，吵架为什么？离婚。所以现在老年离婚非常的盛行。日本比我们发展的先进，日本的老人离婚就非常的严重。人一生里面离婚有2个高峰，2个高峰，一
个是什么？一个就是在结婚5年内离婚率最高，然后就降下来，一直降，到老的阶段，这一条曲线又往上升，就是老的时候它升上来，当然还没有结婚5年内那一条那么高，但是是第2个高峰。老的显示，台湾的统计资料、日本的统计资料、美国的统计资料都是一样，都是这样子，就是老了以后离婚率更高，离婚率很高，第2个高峰。所以现在流行的是老来离婚，日本最严重，这种情况很严重，所以一旦老了以后，他们去研究。年轻的时候离婚，大多由男方提出，叫休妻啊；老的时候离婚，大多由女方提出，叫什么休夫。一旦老的被休的时候，那个被休的通常是男的，因为说女方提出来嘛。那一旦你被休以后，那命运很惨。第一个，身体不如女方。男的身体到老是不如女的啦，因为男的刚刚讲差7岁啊，平均寿命就差7了，76嘛，女的83嘛，小数点不要算，足差7年，可见女的身体不大。这个到现在为止来说，今天报纸内政部说公布一个数据，你们可能还没看报，台湾的岛上的民众2334万，今年公布到6月底的人口数字，里面有一个数据是讲，台湾女的超过男的，这个2334万，女性比男性多。今天的报纸就说，为什么女性比男性多？2个原因，内政部认为2个原因。第一个原因，他说，到老的阶段，男的就很早回家了，留下来大部分是什么？女的。还在不？第2个原因，他说，因为我们输入很多外籍的新娘、外籍的配偶都是女的，有没有去输入男的外籍配偶？没有。他说这2个因素造成台湾女性多于男性，所以到老的阶段一定女的健康比较好，所以人家早上起来就去公园运动跳土风舞，你早上起来动都不能动，成为沙发上的大马铃薯，那你怎么办？第一个很可怜，再来你被休的时候，中午迟到了，以前中午只要一坐在饭桌上，3菜1汤就送来，今天一看12点多一样都没有，每天痛苦3次没得吃身体会更坏。再来，谁跟子女有来往？绝对是妈妈，不是爸爸。爸爸在外面工作，爸爸都透过妈妈的管道去跟子女沟通。说你要今天要交学费了，要给保金这个都是妈妈。谁跟亲友有来往？是妈妈还是爸爸？都是妈妈。上面人要结婚当时要有钱都妈妈了。离婚以后，这个脐带2条都剪断，孤独老人跟子女没来往，跟亲友没来往，生活又没有自理能力，所以日本的男士团体就呼吁了，绝对他说他为了这些被休的，因为很多被休了的男士团体，就开了叫生活自理训练班。确实，真的在日本就有很多是有生活自理训练班很严重教这些被休的男士怎么样来自己照顾自己的生活，煮饭洗衣处理家务然后日本的男士团体就拉着白布条，在东京的地铁站，在东京的火车站拉开很大一条，呼吁所有的男士，你每天一定要讲3句话，才不会被休这3句话你知道是哪3句吗？好，第1句了，谢谢；第2句，
对不起3句，对，一定要每天都要讲3句话。对不起，谢谢你，我爱你。这样的老了才不会被羞啊，这样子，这是很确实的事情。所以夫妻相处，老来真的是这要重新调试，重新学习。没有人都生来通通会，老了就自然会，没有这回事。所以老时代还有很多要学的东西，我们先休息一下。